君子兰是一种常见的室内观赏植物，它有着美丽的花朵和优雅的姿态，被誉为君子之花。君子兰的养护方法也很简单，只要注意土壤、光照、温度、肥料等方面，就能让它茁壮成长，开出鲜艳的花朵。但是你知道吗？君子兰的浇水也是一门大学问，不同的水对君子兰的生长有着不同的影响。今天我就要告诉你，君子兰最宜浇三种水，它们分别是什么，又有什么作用呢？为什么这三种水对君子兰有益呢？原因在于它们的水质和水温。我们来一一分析。雨水是最天然的水，它含有空气中的氮气和其他微量元素，对植物的生长有促进作用。雨水的硬度低，不会造成土壤的盐渍化，也不会堵塞君子兰的气孔。雨水的温度适中，不会对君子兰造成温差刺激，因此雨水是君子兰的最佳选择，尤其是春夏季节的雨水更是君子兰的甘霖。当然雨水也要注意选择，最好是在雨后的清晨或傍晚收集没有受到污染的雨水，避免使用酸雨或含有杂质的雨水。井水是从地下深层抽出的水，它含有一定量的矿物质，对君子兰的生长有营养作用。井水的硬度适中，不会对土壤造成不良影响，也不会影响君子兰的正常呼吸。井水的温度较低，对君子兰有降温作用，可以缓解夏季的高温干旱，因此井水是君子兰的良好选择，尤其是在夏秋季节，可以用井水给君子兰浇水，增加其抗旱能力。当然井水也要注意选择，最好是用清洁的井水，避免使用含有重金属或有害物质的井水。河水是从河流中取得的水，它含有一些有机物质，对君子兰的生长有滋润作用。河水的硬度高，可以增加土壤的肥力，也可以提高君子兰的抗病能力。河水的温度较高，对君子兰有温暖作用，可以促进其生长发育，因此河水是君子兰的适宜选择，尤其是在冬春季节，可以用河水给君子兰浇水，增加其抗寒能力。当然河水也要注意选择，最好是用清澈的河水，避免使用污浊的河水。以上就是君子兰最宜浇三种水的介绍，希望对你的君子兰养护有所帮助。当然浇水也要适度，不能过多或过少，要根据君子兰的生长状况和季节变化来灵活掌握。一般来说，春夏季节浇水要勤，每隔一两天浇一次，保持土壤湿润。秋冬季节浇水要少，每隔三四天浇一次，保持土壤稍干。浇水的时间也要注意，最好是在早晨或傍晚，避免在中午或晚上，以免造成温差伤害或滋生病菌。浇水的方法也要注意，最好是用喷壶或细口壶均匀地浇在土壤表面，避免直接浇在叶片或花朵上，以免造成烂叶或落花。人人可用的 AI 创作工具。